祁连山草原，油菜花已经盛开。草原上的格桑花开了，铺满了草地，非常漂亮。山上好多松树，小溪从雪山而来。祁连山国家公园界碑，雪山、草原、河流。
转场吗？对。这个牦牛往山上去放牧吗？对。哦。这牦牛知道让路吗？啊？牦牛知道让路吗？知道有喇叭的。有啊，摁喇叭它就知道了。嗯。好。这个牦牛就往边走了。后面羊也是你们家的是吧？是。哇，好有钱啊，这么多，几百万。年轻的。好了，滚蛋！就我们滚蛋！啊，就我们滚蛋！哪去了？后边是雪山，牦牛在草地上吃草，很多野生的小黄花。牦牛骑到柏油公路的终点站，碰到了一户藏族人家，到他们家来参观一下。好漂亮的小黄花。这个是男主人，政府修的水井。刚才问了一下啊，这个水井啊有90米深啊，牛羊啊喝的水啊都是从这里面抽出来的。这个美女啊是到她舅舅家来啊，他们家儿子好帅。水槽，牛羊马喝水用的。草原上，漂亮的小黄花。这是藏族牧民他们家住的房子，一年四季都住在这里。进来是个大客厅，啊，这里是炉子，藏族人家迎客的点心，饮料，这是奶茶，小奶猫，主人家里啊有一只大猫，生了一窝小猫，啊，好可爱。主人很热情的上了一杯奶茶。这户人家的牦牛今天要给尾巴上打标志，所以把牦牛啊全部都赶回来了。等一下，牦牛搞到圈里边，在牦牛的尾巴上刷漆，作为标志区分不同的家里边的牦牛。
Amerika'da öyle çekerim dayım. Kapı tor, çok oğlum bunlar bu. Kaç. Ben de çok kık. 또 연락 또. 또 좀 가지 밑에. Hayır. 너 가지. 너. Ne dedi ki mavcuzu? Kedini alacağım. Vermez de bu. Yine de. 아니 서라이 들고 너는 거 없지. Ya olur mu bana? Yine de olur mu? Bu çüründe de olur. 再给牦牛的尾巴刷漆，标志牦牛属于不同的人家。 Ben sadece 좀 통화기를 보면 무슨 사와 들고 가. 됐다. 알았어. 给牦牛尾巴刷漆。 嘿。 小牦牛好可爱。 小牦牛灌点药，保证它更健康的成长。 这个就是牦牛圈。너
那么不讲，那是送的。你这个是咱这个咱家的。哎。是找你。够啊。爹地是这去，爹地是可哦是。哎，都跟没到。大叔在国宝身上。哦。哎，您这跟那也是那人。哦，我觉得。呀，他把几名了。祁连山大草原，现在有点变天了，天阴了。微型车皮卡，这是刚才啊，给牦牛尾巴刷漆的那个帅哥的家。刷漆的那个是他舅舅家，这个是他的家。真是住在天堂里。客厅，好漂亮。这是卧室。他们家啊自己扎的经幡。这边是牲畜圈，用来关羊和牦牛的。现在牦牛和羊啊都放到草原上吃草去了。